那么好，现在摆在大家的眼前的，就是我们所要拆包的战斗食品，法国陆军专用。上面写的是 Ration de combat individuel réchauffable， 意思就是法国陆军可自热的单兵战斗食品。那么我们可以看到，这里写的是 Menu 12，所以是第12菜单。生产日期是2011年，那么保质期直到2015年2月21号。这里面应该有大概6000多卡路里吧。具体的呢，这照片我一会儿会放在视频底下的那个链接上。那么让我们把它拆开。好的，拆开这个塑料包装。一股清新的纸壳味道扑鼻而来。好的啊，纸壳的质感很好，果然不错，不愧是世界上最好的军需食品。那么我们把它从前面打开。好的。哟，拆坏了，再来。我扯的不是正确的地方。好。好的，这样你可以轻松的把它打开。把它打开以后，哇，里面东西不少啊。让我们来仔细瞧瞧啊。这个是什么呢？这上写的是 muesli au lait， 这也就是麦片啊，麦片粥。没什么大意思啊，好像麦片、饼干，饼干，战斗饼干，不是咱们国内的那种压缩饼干，是有点像类似小苏打的那种饼干，里面有4包，2包咸的，2包甜的，不错。这个 potage instantané 速食汤，意思就是倒了水就可以吃的那种汤，不错。这个呢，这个我得离近点看啊。这个是那种牛轧糖nougat。这里这个是什么呢？这个是 boisson rafraîchissante，这就是相当于配冰红茶的一种粉饮料粉，里面还有 cacao、茶、盐、胡椒。cacao 就是巧克力，做热巧克力所用的东西。一棍巧克力棒，1848年的。不是什么1848年，1848是个牌子啊，64%的可可脂，黑巧克力，特别好吃。这是什么？caramel， 这个是那个太妃糖，纸巾一包。terrine de sanglier， 这就是那个野猪桑列是野猪肉酱。也很好吃，这是法国最好吃的东西之一。这边咱们有热东西用的这个火炉估计里面是那种纸片，一般就可以热东西用的。这个呢 crème de camembert fondue， 这是热化了的奶酪camembert 法国很著名的一个奶酪，这就是一个估计不太好吃奶酪汤之类的。水果糖，好，到主菜了 tartiflette， 这就是法国东南部山区特产的一种，主要由奶酪和土豆所炖成的一个炖菜，味道不错。
但口味不错，但味道很冲，其实。然后 Bach salad 就是猪肉色拉，也是好大的一包，看啊，300克，这就600克了。这就是估计就是，比如说晚餐吃这个，那你午餐就吃这个，对吧？然后再随便搭点饼干什么的，也就够了。这一天呢，我们给它放回去。那么试吃呢，我们将放在下一个视频，所以这先我们放回去，因为小猪这2天比较忙，没有空。那么等到周六周末的时候，再给大家做这个试吃。不过，的确比大多数国家的这种军用餐、野战餐都豪华多了，不愧是美食之国，法国。放回去，看我摆多整齐。好的，那我们下次见了。